什么高科技，也不是大家所谓的扫描仪，这个叫热成像，这个能查漏吗？我们试试看。修漏水是吧？啊。找了半天找到，直接进了吗？你啥情况呢？头天过来的时候，他那个糖量太水，然后这个还跟到这个墙壁漏转移过去，你看楼下的墙都翻了，这儿墙都掉了，还有你看这儿墙也是湿的。检查是说是那个热水管漏水，那个就是地板的表又是正常的。地暖你这两个阀门都没开，我们就是看那天漏水，以为是地暖漏水，就全部把地暖关了。那你关了就看不出来了噻。你关了，你把那个总水阀都关了就看不出来了噻。万事是分水块的呀。这你水又正常用的嘛？你这个正常用，正常洗。你正常用，你是这个阀门要打开，你之后才能确定。这个阀门关了，你判断不出来。这个是地暖的水嘛？地暖水我晓得，你那样的你检测不到你地暖有没有问题，晓得吗？地暖没得问题，地暖已经检查过了。这个我跟你说的，地暖有问题的话，你晓得不能洗。我知道，我刚才我在电话里面我这样跟你说的，但是前提是你那个阀门要打开才能判断。你那个阀门没打开，你判断不出来。他们检查过了，是热水不漏水，只能那里不要打火，冷水管不漏水。那你也是漏水应该一直漏吗？为啥有时候漏，有时候不漏呢？你看嘛，他这两天这儿又搞清了。我先打个压测试一下。然后平常我们打压都是从热水器下面2个角阀开始，但是为什么今天我们从厨房打压呢？因为厨房下面没有角阀，那我们就索性走厨房。还有一个是因为热水器下面不好拆取，要想打压打得准，必须把每只热水角阀、冷水角阀关闭，关闭不了的地方就要拆取进行堵塞，一定要形成一个密闭条件，才能进行标准的打压测试。所谓感觉漏，好像漏，其实那都不是真的漏，数据才能说明一切，经验只能作为辅助。平常我都不打压，我用的是水管自然压力检测，这样的数据更真实更有效。我们先测一下自来水自身的压力到底有多少。打压其实也有风险的，很多经验不足的师傅打着打着有时候漏有时候不漏，把自己都给搞迷糊了。这水还不小，6公斤。热水确实漏。热水器都是说热水器不能洗。这个是自然压力，原来是6公斤，10分钟以后掉了1.5，还在持续掉。这边是卫生间，它这个热水管有可能是走对面阳台，走阳台穿过来之后到这个地方，然后这边接这个洗手台，在这个墙体里面，然后又拐弯，从这边送出来到厨房。这个地方我们能看到厨房的管子走向。这片我们探测现在没有信号，现在漏电我们锁定在阳台。今天我们不用声波，我们用热成像检测。这个地方是热水器下来的管子，应该是到这个地方，然后穿到卫生间里面去。然后这个地方我们看这个温度显示，这个地方有异常。好，我们直接定位就这块砖，我们马上挖开验证。经过热成像找这个漏点，经过热成像找漏点，但是要具备很多条件，否则的话是不准确的哈。今天我们看一下准不准确。我的技术方案是指哪儿打哪儿，打哪儿就是哪儿。今天我们又来挑战一下准确不准确。1.5差了没有？马上挖开验证。怀疑我们的技术哈，我们那个准得很。我们现在水了。不是我的，你们水关起来了嘛？厨房冒水了，客厅墙体湿润了，辐射面积太大，成像里面的积水源源不断的过来。那我们现在要进行抽取，换新的管子，我们是经过高温来热熔，所以说必须要保证干燥，不能有一滴水。双眼皮无缝对接，这就是我们维修的标准。剩下的雨水，大姐想把它抽干，所以说今天我们就不贴砖了。本次视频到这里，谢谢你的观看。评论加关注，维修